喝茶也能止咳嗽，你试过吗？咳嗽痰多是呼吸道疾病的常见症状，在寒冷的冬天，咳嗽则更加常见。下面几种茶可以帮你润肺止咳哦。杏梨茶，顾名思义，杏梨茶就是杏仁、梨子煮出的茶了。准备苦杏仁、大鸭梨和少许冰糖，将苦杏仁去皮打碎，鸭梨切块，再加入冰糖一起煮开即可。梨本身就是一种鲜嫩多汁、酸甜适口的水果，吃起来十分润喉，再加上杏仁，更是有润肺止咳、清热化痰的作用。经常咳嗽有痰的朋友可以试试。黄芪红茶，中药材黄芪与红茶可以说是一对养生好拍档了。把黄芪放入锅中，加入适量清水煮约15分钟，放入红茶后，再一起煮约5分钟就可以饮用了。黄芪味甘性平，有补气生阳、调和脾胃、润肺生津、祛痰之功效，加上红茶之后，滋味更是甜润可口。橘皮茶，橘子肉香甜可口，剩下的橘子皮也是功效多多哦。将橘皮晒乾之后，与一点茶叶一起放在杯中，用沸水冲泡10分钟，一杯热腾腾的橘皮茶就做好啦。橘皮富含丰富的维生素 C、金桔带、植物色素、叶黄素等成分，冲泡之后有生津止渴、宽胸止咳、化痰的作用，味道更是十分清香。丁香茶，丁香茶主要成分为常绿乔木丁香树的前皂花叶，它除了有出色的养胃功效之外，还有清热润肺的功效哦。将丁香叶、栀子、罗汉果、胖大海、甘草一起熬煮成的茶，具有清热润肺、化痰止咳、利咽开阴的作用。冬天煮上一捆，一家人可以一起饮用哦。咳嗽痰多是呼吸道疾病的常见症状，在寒冷的冬天，咳嗽则更加常见。下面几种茶可以帮你润肺止咳哦。杏梨茶，顾名思义，杏梨茶就是杏仁、梨子煮出的茶了。准备苦杏仁、大鸭梨和少许冰糖，将苦杏仁去皮打碎，鸭梨切块，再加入冰糖一起煮开即可。梨本身就是一种鲜嫩多汁、酸甜适口的水果，吃起来十分润喉，再加上杏仁，更是有润肺止咳、清热化痰的作用。经常咳嗽有痰的朋友可以试试。黄芪红茶，中药材黄芪与红茶可以说是一对养生好拍档了。把黄芪放入锅中，加入适量清水煮约15分钟，放入红茶后，再一起煮约5分钟就可以饮用了。黄芪味甘性平，有补气生阳、调和脾胃、润肺生津、祛痰之功效，加上红茶之后，滋味更是甜润可口。橘皮茶，
橘子肉香甜可口，剩下的橘子皮也是功效多多哦。将橘皮晒乾之后，与一点茶叶一起放在杯中，用沸水冲泡10分钟，一杯热腾腾的橘皮茶就做好啦。橘皮富含丰富的维生素 C、金桔带、植物色素、叶黄素等成分，冲泡之后有生津止渴、宽胸止咳、化痰的作用，味道更是十分清香。丁香茶。丁香茶主要成分为常绿乔木丁香树的前皂花叶，它除了有出色的养胃功效之外，还有清热润肺的功效哦。将丁香叶、栀子、罗汉果、胖大海、甘草一起熬煮成的茶，具有清热润肺、化痰止咳、利咽开阴的作用。冬天煮上1捆，一家人可以一起饮用哦。